推着走吧，没法骑太窄了，夹缝中生存。我这自行车都不好走，它也是要进入江苏境内了，我慢慢挤着走吧。哇，太难了，夹缝中生存。哇，推着走，我那个自行车有些窄的地方，那旁边那个瓶子都会挂的。哇，去看看是什么情况。过了204国道，破万收费站，过了这应该就江苏境内了。这有一个小通道，自行车能走。插入江苏境内了，国段都是大卡车，不走了，绕小路走。走了一小段国道，大卡车太多了，又灰，然后我又赶紧找了个岔路口，绕进来走这种。成功的进入了江苏的境内，现在是在凌云港的范围。看远处呢是海，能不能看到那个方位，那方向还是山东，过来这边就是已经是江苏范围内的凌云港了。不过这个位置距海滩有点远，下面是些芦苇荡，这有个观海亭，上去看一看。山区观海亭上面看一下海，站得高望得远吧，里面还有三三两两的小船。一望无际的大海，尽头有三三两两的小船。海滩，走进了凌云港这些小巷子、街头巷子，哇，人也不是很多啊，挺舒服。太阳马上又要落山了，再加油踩一点。今天的日落也挺美，道路两边都种的那个稻谷，而且谷香味特别浓啊。天马上要黑了，我这回在努力的寻找露营地。走个1公里左右，找个露营地。我准备到对面那个公园住一晚上，但是发现这个过不去，哎呀，又得折回去，从那边走。天已经彻底的黑了，然后，这还有点灯。我准备到这个下面去搭个帐篷，还是就在这搭。我下去吧，下面是一条河，河边搭个帐篷睡觉。
哇，真的是彻底黑完了，在这个路边，哎呀，看不到。小树林里面搭个帐篷睡吧。哇，旁边就是河，这是别人跑步的步道，好像啥也看不到。哼，旁边是条河，能看到不？月亮都那么高了，搭帐篷吧。切两个菜，切萝卜丝。炒一个上午炒的萝卜丝、鸡蛋，然后一点点白菜，炒的差不多之后，哎，老三呀，差不多之后先加入酱油一放进去，声音就来了。酱油之后是盐，放入一点点盐。哦，对，盐放了之后放鸡精，哇，加入鸡精，没有十三香就不放十三香了，辣椒我也吃不了，也就不放辣椒。香味就起来了。做了这个萝卜丝炒鸡蛋盖浇饭，非常的 nice。吃完，我感觉又能踩100公里。